速度好快哦，哈，很快耶。后面还有一车，好了，沙塔你要扶好，你比较小哦，哈，你不要掉下去哦。对，而且哥哥都要扶好，抱抱他。葵姐，你们自己，露莉，你们坐后面小心哦。哎呦哎呦，我们现在来到了苏州，苏州。我们到了不通摸底。我们来到了苏州的奥运中心，你看他们的奥运外观，我们刚刚从里面那边，里面可以容纳45,000人。我们到了不通摸底，哦，很漂亮。我们出了很多台的车子载着我们。台湾来的贵宾你好，你好啊，你好，你好，美女好。哦，谢谢啊、哦！现在来到他们的棒球场。哇，卡丁车也有场吗？哇，小学生还有卡丁车比赛啊、哦！开始了，然后就昨天打你们坐这一台车比卡丁车，跟卡丁车一样快哦。没有这个一样。哦，这边有小型足球场哦，哦，苏澳足球场哦。你怎么不来这里比啊？这里感觉比较好哎。哦，这里感觉比较好，可是路途比较遥远呐。啊，很夸张，它足球场大概操作数不清哎，很多座。哦。这里全部都是足球场，五人制的足球场很多个。最少有10个吧。哦哦哦，这边一排哎，一二，哦，那边还有 number 哦，我已经看到6号 number 了，还有很多个不同足球场。冷静，不要撞上我们，不要撞，开快一点。哦，你看从1号、2号，哦。等一下，我们这边它一个 number 里面就有2个足球场，超夸张的，超夸张，这就叫做足球公园呢。你看，你看，这个就是足球的 outside park。哦，这边还有那个电动汽车充车充电站哦。我们前面很多台车，一起。好，沙滩握好，你的手要握好。对。小心要上坡了哦。好凉哦。这其实车好快哦。好凉哦。哦，这车小小流水的很漂亮哦。